全，掌握安全。提醒您，闯越红灯就是偷别人的路权，请遵守交通规则。今天为你服务的是正点尾航员奇伦。那当然就是由奇伦主持的《天天闪亮亮》，你我天天约定的金广空中，迎接黎明，一起叫太阳起床吧。为您支持公里，由正点领航员奇伦在警广全国支援交通网当中陪伴您一起来迎接黎明，迎接阳光的天天闪亮亮。各位今天有没有办法见到阳光了啊？至少呢，今天整个全台各地的天气相当不稳定，甚至呢有时候会出现了所谓的这个好大雨的情形，都请还是要格外小心。那尤其呢，像前几天呢，这个南部地区的山区几乎这个雨啊，一直到，导致呢有很多地方都是开发落实的情况，都请要小心再小心啊！我想最近警广地震呢，最常用的2个字就是小心啊。4点05分接到国道1号在北上中立交流道要往中立的出口匝道，这边积水有导致车辆呢抛锚了。另外在台66线东